今天的主角 Akos， 这只打薄刀本身并没有太大的问题，它只是自然的使用刀口的老化，并没有太大的严重伤痕。我们来剪一下发片，发现到它前端几乎剪不太到头发，而且会翻刀。该展现我们技术的时候，我敢说我们的维修技术，只要你体验过，绝对找不到第二个这么厉害的人。剪刀要维修，记得找锋哥。是时候展现一下我们的锋利度，试一下发片落发均匀，而且能够快速抽发。密合度测试，能够将面子完整的切合，这才是一把维修后的完整剪刀。放大200倍，我们可以看到刀口锋利，亮度就像一面镜子。刀口线非常的前进整齐，有剪刀需要欢迎找锋哥。